你以为买房还有送装潢会是你赚到吗？看起来好像有赚头，但是到头来都还是脱离不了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羊毛出在羊身上的这个道理上面。今天这一节内容呢，主要是想要带你们来了解，看起来好像很划算，有着全新装潢的物件，其实呢隐藏着这3个风险，而且这3个风险呢，房仲不一定会主动跟你们讲，跟你们讲了呢，你们也不一定会信。所以呢，今天帮大家统整了我们在实务上面遇到在购买有全新装潢物件的买家曾经有发生过的情况，来揭露给大家明白，我们就可以利用别人失败的经验来避免自己不小心就踩到地雷了。而且呢，像这种有全新装潢物件发生屋况瑕疵类型的问题，就我的经验应该算是蛮丰富的，我觉得问我是准没错的。前2个礼拜呢，我才刚打完一个渗漏水的官司，我们房仲公司跟屋主都被买方告，房仲被告诈欺，屋主被告隐匿屋况。因为已经宣判无罪了，刚好可以拿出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边我要先说，我们房仲是法院认证没有疏失，所以是无罪。然后屋主那边呢也是无罪。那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最后又为什么会是这样的结果？你一定要把今天的影片看到最后，因为呢，最后我会告诉你们怎么样避免这样的情况发生。而且呢，你买全新装潢的物件是很有可能被割韭菜的原因。嗨，我是小杨，这个频道主要是分享买房知识、议价技巧以及房市观点的内容。我每个礼拜都会分享，只要用10分钟就可以快速吸收买房知识，所以你一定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们在实务上都会碰到，不管是旧大楼还是新成屋，总是会有全新装潢的房子拿出来卖，看起来好像是特别的划算，因为房屋的总价有包含装潢了。有一些中古的大楼呢，连卫浴还有厨具也是全新的，所以呢，好像可以理解成装潢也包含在房贷里面，不用再额外拿出现金来重新装潢、重新整理，看起来好像是省了很多钱，没错。但是看起来好像很划算的这个选项，其实或多或少都会存在一些问题跟风险。举例来说，我们在购买全新装潢的物件会遇到的第一个风险，如果你看的物件呢是中古的电梯大楼，但是有附赠全新的装潢，卫浴跟厨具也都是全新的，看起来好像没有住过人一样。如果你看的物件有符合我上述所说的这几个特征，建议你一定要特别注意这3个问题。第一个是装潢的部分，千万不要觉得装潢是全新的，就好像整间房子都是全新的一样，没有去注意到小细节。我们可以先从最基本的开始，如果有系统柜呢，就去拉一拉抽屉，开一开柜子，去感受看看柜子的材质，摸起来呢是滑滑的很舒服，还是雾面的粗粗的，门板的重量呢是很轻的，还是有一点重量沉甸甸的。然后去观察一下整间的装潢，看起来会不会很烂，烂到连你们第一次去看的人都觉得这个柜子的尺寸是完全不合的，而且很不好拉，还是门板呢跟柜子轻的跟一张纸一样，都不知道是用什么材料去做的。因为我们还没有住进去，不知道这些装潢可以使用多久，所以强烈建议你在购买之前务必要衡量一下装潢的品质，千万不要为了省小钱，最后你还要把烂装潢打掉重新装潢，会让你花钱又花时间，超级麻烦。然后呢，我们装潢看完了，一定要记得总电源要看一下哦，电线有没有重新拉过，这是安全的部分，非常的重要。如果没有重新拉过，就会强烈建议你在交屋之后呢，一定要找水电师傅来换过整间的电线，毕竟是中古大楼嘛，已经使用20-30年了，安全的问题换一下还是比较放心。然后呢，渗漏水的部分没有办法用肉眼马上第一的时间看穿装潢的后面墙壁有没有破洞，有没有漏水的问题，所以你一定要去问谁？问房仲，去问屋主，这间有没有渗漏水？如果有呢，就写上去合约书上面；如果没有呢，也请屋主一定要签名的保证。那假设曾经有发生过，但是修好了，有没有保固？保固多久？发生在什么位置？是请哪一间工程行来修的？这些问题虽然都很细节、很复杂，但是建议你最好在买房前都要确认清楚。然后有一个部分呢，刚好有案例可以跟大家来分享，就是如果你买的物件呢是有全新装潢的，买来了你觉得格局不漂亮，原本是3房，你想要把它改成2房的，想要把装潢打掉重做，一定要做这2个动作：一、施工前、施工中、施工后，建议你最好都要拍照录影记录下来。如果有一天你用得上，你一定会感谢我提醒有要录影，不要问我为什么，
法官说的。第二个，如果你装潢都拆掉的时候，你看到墙壁上有个洞，好像有漏水的疑虑，你要做的是联络从屋主手上交接给你渗漏水保固单上面的那一间保固公司，或者是呢，你找自己信任的抓漏公司来看看那个洞到底有没有漏水问题，而不是去相信说被你拆过的墙壁还很勇，一定不会漏水，或者是用着说反正房仲说，反正屋主说，反正合约书上面有写没有漏水的这种摆烂心态，然后就眼睛闭起来把装潢直接盖上去。我告诉你，如果你这样做，你家会变成游泳池，是真的，我真的有看过，是告房仲的那个人传给我的。他家真的跟游泳池一样，沙发跟床都会在水上漂，有没有？而且还可以直接养鱼的那一种，那种水量你怎么捞都捞不完。我们讲回来重点是你有发现漏水，或者是疑似漏水，你不处理，直接装潢这个动作呢，就是法院认证直接放弃了渗漏水的保固，因为没有人反映给房仲或是屋主，根本没有人会知道这一间可能有漏水的疑虑这件事情，所以你会没有办法求偿。一样，不要问我为什么，因为是法官说的。所以我们可以用这个经验来告诉我们，买有装潢的物件，你想要改掉格局重新装潢，两个要点：一，拍照证明施工没有问题，然后找渗漏水公司来看过拆掉后的墙壁没有漏水的问题，然后开一个检测书给你，你再去做装潢。如果之后还是漏水了，你有做这些准备，今天打赢这场官司的人，很有可能就相反过来了。第二个，你在买全新装潢的物件需要承担的风险，就是你有可能需要拿出更多的自备款。为什么我会这样说？我们在签合约之前呢，下斡旋给房仲之前呢，你记得一定要先问一下带看你房子的房仲或者是屋主，这间是什么时候买的。如果呢，你听到的答案是2年内，甚至有一些物件才刚买几个月就马上要拿出来卖掉，这些呢，从银行看起来就是短期买卖的物件。反正不管屋主是什么原因要卖，是要买给女儿念书，结果后来打算出国念书住不到了，所以要卖掉，或者是说呢，因为工作的关系要离开台湾，所以买完了装潢完了住不到，然后也要卖掉，真的是可惜。你要赶快买，因为真的很划算。你们有没有感觉好像听过呢？反正不管是什么原因，银行在评估这间房屋的时候，这就是短期买卖的物件哦，在房贷的成数上面，不会像一般的物件可以贷到7、8成，短期买卖的物件呢，评估起来可能只有5、6成而已。你的自备款瞬间多了100、200万，听起来是不是很可怕？谁也没办法接受签完约之后，自备款竟然还要再多拿个几百万出来吧？所以你在签约前一定要记得问一下，你要买的这一间房贷可以贷几成，银行的建价房贷是多少，然后呢是哪一间银行评估的，一定要非常确定是银行评估的。不是房仲说或者是代书说的而已，因为买卖合约书上面并没有保障房贷的部分，而且呢，如果你要押房贷不足几成自动解约的条款，也很容易被用屋主不愿意给买方押，或者是房仲会来说服你说，那如果有人出价比你高，屋主是不是可以在你确定房贷成数之前就卖给下一个出价比你更高的买家等等理由来拒绝你的提议。所以我们在买卖之前先评估好银行建价的房屋价值是多少，房屋贷款可以贷几成，这些都确认好了，你也负担得起，我们再来买房就可以降低风险。现在我们已经知道了，第一个确认好全新装潢的物件，屋况有没有问题，屋主有没有签名保证；第二个，银行建价房屋的价值是多少，房屋的贷款是多少，就可以避免你在买有全新装潢的物件时候踩雷。在我们了解到最后一个，你在买有全新装潢的物件需要承担的风险，竟然就是你很可能会被割韭菜之前。如果你觉得这一期的影片对你有帮助，希望你能为这部影片点个赞，感谢你的支持，是我继续坚持的动力。我们在买全新装潢的物件需要承担的第3个风险，就是你很有可能会买在同社区行情的相对高点，因为你们要明白一个道理，羊毛出在羊身上。那些全新的装潢也是要成本的，随便算一算翻修的费用也都是要50、100万，当然不可能是屋主吸收吧。所以呢，屋主会为了把这些高昂的装潢费用给补回来，一定会把成本灌到总价上面去。再假如说是短期买卖的案件，2年内就要卖，还会有房地合一税45%，你觉得会是屋主吸收吗？一定不可能。
一定是会再把这45%加到总价上面。所以你现在会看到很多中古屋，但是有全新的装潢，可是开价都超级高，会比同社区的价格都还要高。然后呢，你会看到有一堆的房仲在卖，脸书591到处都充斥着同一间的广告。你没有看错，那就是投资客的物件。投资客呢跟房仲的关系都会培养得特别好，房仲呢也会对投资客特别的巴结，因为他们在买房的决定速度很快，也时不时呢会有案件丢出来给房仲卖，所以房仲都会比较站在能够做好几次买卖的金主这边。你在买这种物件的时候啊，价格一定也会特别的硬，而且也没有什么空间可以谈，基本上呢也不会跟你参考实价登录，因为呢会用有装潢，所以这间会比较贵的原因，可能看起来是50万的装潢，会跟你说屋主有请设计师设计过，花了200万，反正不管啦，各种理由一定是能卖高就卖高。为什么？因为房仲如果把投资客服务的好，有帮他把价格卖得很漂亮，有赚到钱，那下次就还会有物件再给这位房仲卖，或者是还会再跟他买其他的投资的物件。听起来很吸引人吧？卖的时候赚一遍，买的时候再赚一遍，然后有卖呢又再赚一遍。如果是我，我也要，可惜我就没有在经营投资客。现在你已经学会了，如果要买全新装潢的房子，就要1. 确认好屋况没有问题；2. 确认好房贷成数；3. 确认好你有没有买到特别贵，你就可以完美的避开购买全新装潢物件的买房风险，避免你被割韭菜，找到最适合你的那间房子。那如果你想要更具体的了解，在我们想要买到便宜的房价，你只要没有做好这3件事情，就只能靠运气了。你们一定是不想要靠运气，是想要凭实力吧？那一定要去看这一期的影片，对你会有非常大的帮助。如果你觉得这一节影片对你有帮助，希望你可以为这部影片点个赞，一定要记得订阅我频道，了解更多帮助你买房圆梦内容。追踪我 IG 就可以跟我有更多的互动。我们下期见，拜拜。